聚焦国际热点，剖析军事装备。在节目开始之前，麻烦您点赞订阅。本期新闻节目的主要看点有：003航母12月最新进展，电弹部分出现工棚，疑似为歼35上舰安装精密装置。专家透露，中国最少建造10艘航母。综合网络12月消息，中国网民发布的照片显示，003型航母的主桅杆已经安装，与山东舰相似。另外，斜向甲板处的弹射器也搭起施工棚。10月初，003型航母传出卫星照，最大的变化是位于甲板中部的2大动力舱开口已经封舱，但甲板的开口仍在。另外，舰首甲板的电磁弹射器正在施工中。此前9月的航拍照片，彼时照片显示，003型航母最大的变化在于前甲板的第2部电磁弹射器出现工棚，表明其在弹射槽中安装用于电磁弹射器的精密装置。美国国会发布报告提到003型航母，指有媒体认为航母的排水量可能在8万吨与8.5万吨之间，但商业卫星图像表明，这艘航母可能更接近美军航母的排水量10万吨。而中国大陆为003型航母配套的多种设备已经开始测试或建造，如歼15弹射型舰载机、空警600舰载固定翼预警机、直20海军型运输机等。此外，中国可能在 FC31基础上研制新一代的隐身舰载机，其中空警600类似美军 E2D 舰载固定翼预警机，可以大幅增加航母探测及作战范围。003型航母搭配空警600，令中国海军成为仅次于美法海军使用这一装备的国家。千呼万唤始出来，隐身海鹰冲云霄，为航母量身打造的歼35隐身战机首飞成功，这是中国继歼20威龙之后第2型隐形战斗机，也是继歼15飞鲨之后第2型舰载战斗机，同时还是除美制 F35系列之外全球第2种隐身舰载战斗机。但歼35在速度、航程等多项指标上均超过 F35。未来采用电磁弹射的003航母服役后，歼35将成为其绝配，率领攻击11舰载无人机群，组成航母编队新的核心作战打击力量。日前，一袭绿装的歼35验证机首飞亮相，并且由一架歼11战机伴飞护航。歼35由中航工业集团沈阳飞机公司研发，与成都飞机公司研发的歼20隐身战机一南一北交相辉映。此前，歼15舰载机总设计师孙聪9月29日在珠海航展期间曾表示，新一代舰载机今年年内就能看到。时隔整1个月，歼35便惊艳亮相。歼35是在 FC31古鹰的基础上的优化升级版本。从外观来看，首飞的歼35具备明显的舰载机特征，起落架采用类似歼15的高强度双前轮，且安装有醒目的弹射器牵引杆，以适配未来的弹射型航母。实际上，任何一个国家要建造核动力航母或是核潜艇，必须具备以下几个工业技术条件：一、要制定本国的核战略；二、一定要有钱，因为核潜艇和核航母的建造和维护成本大到吓死人，所以建造国一定要具有充足的经济实力；三、要具备掌握非常可靠的核技术和核燃料。所以航母有多难，航母就难带，它并不是一艘大船，它是一支现代化的海军，是科技和人员的集大成，尤其不能忽略人。美国的舰载机飞行员都是必须拥有3年以上陆地飞行的资深飞行员，战时的强度更可能达到70小时以上的连续飞行。航母是一个国家综合国力的真正体现，不仅是技术，还有使用经验以及各个行业中最顶级的建造支持，否则就无法在300多米的舰上整合出一个完善的空军基地。所以航母建造之难也就可见一斑，不仅仅是太大不好建造的原因，能把舰载机这种复杂武器从头到尾研发制造，并把使用方法玩转的国家本来就不多，只有5大常任理事国，加上需要强大造船业的支持，会发现剩下的依旧是5大常任理事国。一提起到国产航母，就让好多的爱国网友和军迷热血沸腾，话题不断。的确如此，当前世界上拥有航母、使用航母的国家屈指可数，能混进航母俱乐部的国家，那是要有绝对的能力和实力才行。航母是一个
个大国的经济、科技、工业、军事实力的最佳象征，代表了国家外交、政治的影响力，体现了强大的国家意志。这正是让我们爱国网友为之自豪的原因。有2艘华跃起飞甲板航母可以看作是一个历史的进程，在发展2艘常规动力的直通甲板航母上，电磁弹射就非常的符合我国发展航母的建造思路。毫无疑问，003型和004型应该是2艘过渡阶段的常规型舰艇，但不可否认的是，其雷达系统、武器系统、电子指挥系统等性能不一定比其他国家的差，综合作战能力稍有不足也不是大问题，只要作战时战术合理运用，一样发挥出航母的巨大优势。等我们的人民海军积累了足够的使用经验和维护经验及各相关的人才培养到位时，说到005至006，那么后面肯定还有007、008、009。具体我国至少能建造多少艘航母才能够用呢？是不是可以超过美国拥有的10艘核动力航母才可以吗？未来50年内，我国至少拥有8艘航母比较现实合理。鉴于航母建造周期长、使用维护经验缺少、人才不足的现实情况，不利于大力建造过多的航母。要想建设一支全球性强大的海军，至少要有100年的根基积累和技术沉淀。当前我国的海军发展现状整体是稳步加小步快跑，中国速度超出了所有国家的想象，其实也大大超出了我们自己的预料。有关中国航母发展的消息一直是各方关注的焦点，而在最近，有关中国航母发展的新消息令人十分兴奋。先是网友所结的央视4套1期深度国际节目称，解放军计划到2049年建成10艘航母，接着是中国电科14所给高考学子加油的宣传海报里出现了一艘舷号为19的航母俯视图。中国海军的第1艘航母是辽宁舰，舷号为16，以此类推，舷号为19的应该是第4艘航母。俯视图的好处是能够一览无余地看到航母甲板布置情况。这艘舷号19的航母甲板轮廓和美国海军尼米兹级航母相似，但是从舰载机在甲板上的比例和数量可以判断其尺寸要比尼米兹级小，所以有分析认为它的满载排水量可能是8万吨，和美国海军已经退役的小鹰级常规动力航母相当。采用这种排水量很有可能是出于降低技术难度和成本的原因。不过宣传海报显示，第4艘航母在甲板上布置的是3部弹射器和3部旋侧升降机，而美国战后的航母基本都是4部弹射器，自小鹰级之后的大甲板航母都是4部旋侧升降机。但从之前外界推测的情况来看，中国第3和第4艘航母的载机数量可能不会像美国大甲板航母那样搭载80架以上，大概在60多架。也许有人会说，美国海军的 F-35C 隐身战斗机都开始在尼米兹级航母上部署了，歼15这种非隐身的舰载战斗机难于对抗。第4艘航母不应该再搭载歼15，而应该是新型舰载隐身战斗机。但是美国海军航母并不是用 F-35C 来一统舰载战斗机的江山，而是与 FA-18EF 共同组成舰载战斗机的阵容。目前美国海军共有600架以上 FA-18EF， 并且还在继续生产，而 F-35C 的订购总数只有260架，加上海军陆战队订购的67架 F-35C， 美军航母甲板上的 F-35C 总数也只有327架，比原计划的340架减少了13架。因此在未来相当长的时间内，美国海军航母都不会淘汰 FA-18EF， 而是继续将该机型作为主力舰载战机之一。同样，中国海军在未来相当长时间内也不可能将歼15淘汰，完全搭载新型舰载隐身战斗机。再考虑到舰载电子战机也是以歼15发展而成，那么未来第3代重型舰载机仍将是海军多艘航母的主力舰载战机之一。众所周知，歼15是目前世界上尺寸最大的2款重型舰载战机之一，所占的甲板和机库面积比 FA-18EF 和 F-35C 要大。如果搭载数量与美国海军航母同等数量，也就是48架左右，那么航母搭载的其他舰载机数量就必然减少，总载机量也就不会达到美国同类航母的水平。而在舰载机总数少于美国航母的情况下，3部弹射器和3部旋侧升降机已经够用了。第4艘航母的弹射器必定是先进的电磁弹射器。有人认为美国福特级航母上的电磁弹射器毛病很多，
因而对于我们的电磁弹射器可靠性产生疑虑。但是美国的电磁弹射器问题在于前期论证不充分，地面实验也不是特别多，属于急匆匆的上舰，结果暴露了很多问题。此外，福特级航母的诸多问题都有一个共同点，就是电力系统不给力，因为其采用的是中压交流综合电力系统，存在设备体积和重量偏大、系统效率偏低、供电连续性不高等缺点。而我国的马伟明团队在世界上率先实现了中压直流综合电力系统，克服了中压交流的缺点，再加上美国电磁弹射器所暴露的问题给我们敲响了警钟，因此在地面实验方面会更加仔细，确保国产电磁弹射器上舰应用之后不出现大的问题。宣传海报上的航母舰岛位置靠后，而且尺寸很小，也看不到明显的烟囱，由此推测其应该是采用了核动力。如果是真的，那是出乎了外界的预料，表明中国的航母发展是一艘一个样。之前曾有分析认为003型常规动力航母会建造2艘，但是19号航母效果图这么一出，可能意味着第4艘就改用核动力，这样也就成了004型。新舰岛更加简洁，没有了002型航母舰岛上的多个大球和382型海鹰3坐标雷达，代之以多个大小不一的平板。这说明国产弹射型航母将全面采用综合射频技术，利用集成化的多个频段的相控阵雷达天线来实现更好的信息感知能力，这点就已经超过了美国的福特级航母。而且舰岛外形简洁化之后，雷达隐身能力也变得更加出色。总体来看，004型航母将会带来很多惊喜，无论是技术水平还是作战能力都将有大幅提升。这也说明我国在航母设计方面越来越成熟。好了，今天的精彩内容就先到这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咱们下期再见。